回来 NGO 观点。今天我们讨论到这个大埔的这个土地征收案哦，因为这个台中的行政高院哦，就是已经把它判决是这个胜诉哦，就是张药房等四家哦是胜诉，而且必须还回土地，而且同时呢也必须要这个撤销这个征收案。那这样的一个判决，其实背后带来很大的一个启示，同时呢也让台湾的这个征收案政府就开始有很多的警惕。但是在这里面我们怎么样找回公平正义哦？其实刚刚有一位听众打电话进来，他特别讲，他说哎呀这个不应该再闹了哦，因为 98% 都同意，只有那四家哦，那几家。我不晓得裴慧你因为在现场你最清楚。事实上98并不是同意，他们是无奈的接受。因为我记得那个时候刘正宏就说，如果你不缴这个所有权状的话，我就不给你补贴这样。所以最后有一些人就是无奈要缴出来。那另外第二个是我们必须要讲，土地征收条例的内文基本上是戒严时期就定的，所以它并不是一个相较于民主国家去理解人民跟政府的关系。所以刚刚的先生是说，哎，为什么要抗议？当然要抗议啊，因为现在是民主国家，所以我们当我们面对这些法律的议题，基本上它有它既有的缺陷，比如说刚刚讲法律要求协议架构，但是没有一个居民要做，然后法律里头居然没有要求把公益跟必要性讲清楚。所以我觉得基本上土地征收的修改只是我们慢慢的从威权体制走向民主国家的过程，所以我们要努力。然后第二个是我必须要讲的，就是说抗议这件事情基本上并不是说完全的这个拒绝而已，其实都是在过程中希望讨论出跟政府可以好好来处理的执行的动作。所以我觉得抗议其实还有一个行为就是协调，这是一起在进行的。对，有很多人可能很害怕抗议，但是如果不抗议是不是政府就可以违法滥权或者是怎么样的一个过程？那这次的判决其实很有意思，台中区段的征收案也率先喊卡了。那这件事情呢，其实本来是要开发的，而且当然中间也有一些既得利益者，或者是说原来在那边已经开始买土地的人，他们就觉得政府出尔反尔。但是这件事情我想本权老师你可以来解释一下，就是说政府是不是开始有一点警惕了？其实这件事情很有意思，我们应该这么思考，如果这个区段征收案不是腐烂征收，不是一场骗局，那他为什么要喊停？他当然可以按照既有的行政程序，都市计划进行，土地征收进行，他也会合乎必要性跟公益性，最后完成整个征收作业。为什么要喊卡？就是我刚刚谈到台湾历来的所有这些新定跟扩大都市计划，透过区段征收来进行土地炒作这件事情，也就是我们一再强调的腐烂征收，让人民流离失所不断的发生。那这就是这样的事情。同时我想我要回应一下刚刚最后那位先生，他说不应该再闹下去了。我必须要告诉这位先生，其实你知道吗，高等行政法院这个判决就是叫政府不应该再闹下去了。刚刚您也提到了98%都同意，我必须要严正的告诉你，98%不叫同意率，而叫投降率。为什么会投降呢？在征收的过程，地方政府会用尽各种的方式威胁利诱，比如说定一个期限，问你能要你在这个期限里头一定要表态要不要参加征收，如果你在这个期限里头你可以表态你愿意参加征收的话，那你就可以领回底价地。如果你不愿意的话，你连土地都领不回去，你只能够被按照公告限值加40%领回钱。所以让所有的民众心里头非常的不安，所以最后只好投降。你其实从大埔这个案子你就可以知道了，本来自救会有多少户，到最后为什么变成28户，然后到最后为什么剩下这4户？这叫做最小抵抗。我们政府地方政府用尽各种的方法去削弱自救会的能量。好，如果是这样子我们来谈哦，这似乎很勇敢，好像就是他们撑在那儿然后去抗争，然后最后呢我们看到的就是有2条人命，然后耗了5年，那这个代价会不会太大了？明知你们在诉讼的过程
对，我们就是觉得，就是这个判决真的是一个迟来的，但真的像本泉老讲，它不是一个正义，因为这个案子其实在最高行政法院发回的时候，其实它就已经指在很多违法的地方，所以当时的违法之处那么明确的时候呢，但是台中高等行政法院就花了一年的时间去审理，那在这过程当中就导致了这个苗栗县政府这时候刘正宏县长跳出来讲说天赐良机，然后强行把房子拆掉，那在这个地方明明就已经违法性那么明确的情况之下，他居然还强制拆除。那难道他不是故意吗？我想在这个过程当中，所以就是我们看到这个四户，他们真的是经历了真的很多的一个辛酸血泪，尤其是行政院长还曾经答应说要原地保留，现在全部跳票了，那他们对于政府的不信赖感是可想而知的。所以这个也是整个社会成本嘞。对，大家对政府不信任嘛。不过这里面我还是很想讨论一个，就是我们看到的政府在这当中哦，虽然已经败诉，然后可是还保留了很多的一个伏笔哦，就是说不晓得会不会再上诉啊。那但是我们看到的这里面，我很想请教裴慧哦，就是说你看到的这四户，他们家园其实说还回土地，到底你们在这个协助的抗争过程，你们是一个 NGO， 你们觉得怎么样让他能够说啊，房子要再帮我盖回来？事实上，我觉得这次因为是还地，而且是征收被撤销，所以房子盖回来是一定要的啊。而且能不能盖回来，我必须再次强调，可以的。因为在这个五年的过程当中，我们曾经协助都市计划委员会要求，比如说以张家来讲，他这个结角就是退缩的。换句话说呢，曾经有定出的这个都市计划的各式各样的地图啊，是符合这四户都保留的，只是后来刘正宏恶劣的把这些东西重新去画，所以才变成没有，没有，然后他才去拆房子。那他去拆房子基本上也是错误的，因为毕竟这个法律还在诉讼中，他不去管这个，他反而硬是等居民在抗议的时候就拆除。我觉得这个部分可以去追究刘正宏违法的程序，所以我认为现在内政部应该是不倾向上诉，我们会努力的协调。不过我也想问一下，这些行政疏失哈，到底你们有没有想要去讨回来？我们很想啊，因为在这个都市计划的过程当中，当时我们曾经我讲，我们找林中生，那个时候他是行政院的这个秘书长的时候，其实是做了很多的法案去调整。我说那个结角的萎缩或什么。我不明白，我们刚刚讲的这些都是都市计划过程里头，有时候在别的地方都已经出现的一些小设计。那我不明白为什么刘正宏硬要把它剥夺，然后硬是要把这四户判违法嘛？哈，那我记得7月5号，吴敦义找这个刘正宏去总统府协商的时候，当时的江宜桦院长曾经对着媒体讲，不一定要拆除房子，哎。而且他们在总统府的说法也是说，希望这个县政府能够妥善的去处理。好，那这些行政疏失，或者是答应了又反又没有执行跳票，这样子的一个，你们是不是会想要去，比如说按铃申告啊，监察院啊？我基本上是这样讲啦，如果说他们真的上诉，而且让这件事情再很难的去处理下去，我们绝对会去告他们违法的事实。那如果他们不上诉，我们就会冷静下来，好好的去协调方法，怎么样还地，怎么样把原屋给盖回来。那原屋盖回来，谁要出钱？我觉得原屋盖回来谁要出钱，基本上目前讲的是国赔，那当然我们民间还是会去努力，不过这个东西我觉得会是等他们不上诉之后，我们就努力的来协调。目前当然是政府要出钱啊，因为是政府给人家破坏啦。不过民间有一个声音说政府错了，为什么要国赔，而且是全民买单，明知你怎么看？那我就是继续就是接着那个裴慧老师讲的，那这个部分我们当然还是说刘正宏就跳出来付钱吧，对啊，因为就像是没有错，你应该要道歉，违法失职的地方就是那么的明确，那你自己一个人就是应该要负起这整个责任啦，因为这整个开发案就是苗栗县政府自己的开发案，其实就等于刘正宏自己的开发案。那当然我们就诉讼途径来讲，就法律面来说，当然国赔是我们一个诉讼的方式去来要求到这个就是原屋的重盖这样子，原地重建。但是呢，我们还是在这边要呼吁内政部不要上诉，刘正宏赶快付钱。对，是，我不晓得本泉老师你怎么看？这个房屋盖回来，这个判决才有意义。对，否则这个判决，我不认为有谁胜诉。全民皆输。所以，而且盖回来这件事情，其实才是这些胜诉者
真正的正义，这是关键。而且盖回来也才对败诉者这些违法滥权的人才能够有惩罚的效果，否则台湾社会会非常危险。怎么说呢？这些违法滥权的人知道，只要造成既成的事实，那就可以继续让这个事实留下来，所以未来的所有区乱征收就可以继续这样玩。所以呢，我觉得其实这个判决，当然我认为在这个地方有一些矛盾的地方了。其实真正无法返还是生命，是大埔这几条生命，真的客观上无法返还是生命无法返还。可是土地跟建筑物在客观上当然可以返还，而且当然必须要返还，这是政府最基本的责任嘛。确实，不过我们看到了这样的一个遗憾的案件里面哦，其实有一个大家在讨论，就是土征法到底它是一个恶法，还是说可以让政府为所欲为的一个法哦？我不晓得你们怎么看待这个土征法？土征法我们要修法，好，虽然在2012年的时候有修法，但是我必须要讲，其中一个最关键就是区段征收要拿掉，因为区段征收这样子的一个国家去炒作地皮跟建商的，这个在其他民主国家都没有的，德国是19世纪才有区段征收，现在根本没有了，所以我觉得区段征收拿掉是一个关键。那区段征收拿掉不是代表民间不能开发，可以啊，你可以用湿地重划或农地重划，其他的方法是居民想要的手段。那第二个是区段征收拿掉之后，我们就要去要求这个开发，它还是可以用一般征收嘛，比如说你征收了要盖马路啊，要盖高铁啊，那这个就是要把你的公益性跟必要性讲清楚。所以我们大概是这两个方向是我们推动修法的重点。还是因为我听到你们是想把这个法根本就是拿掉？哦，没有，只有区段征收拿掉。区段征收拿掉。因为我必须要讲，就是说，虽然我们反对最近的区段征收跟土地征收，可是我必须要讲，土地征收还是国家的高权呐，没有办法完全拿掉。确实你们还蛮理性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里面的修法重点，其实有提到四个，一个就是全面删除区段征收规定，第二个呢是特定的农业区是不能征收的，然后再第三个是征收案要办听证会，而不是就是一个简单的说明会就不见了啊。然后再来就是官方代表退出征收委员会，其实这个征收委员会也是很大的问题哦，因为这个可能就是我们说球员兼裁判嘛，对不对？所以我想问一下老师，我们先针对这个官方退出，这个是不是你也看到很多的问题？我们现在的委员会啊，包括土地征收审议小组，现在过去叫土地征收委员会。现在叫做土地征收审议小组，那也包括都市计划委员会，内政部的都市计划委员会，它里头的组成官派委员都将近一半，要不就是一半多一个，要不就是一半少一个。也就是说，从这里你就会发现，其实内政部掌握了委员的多数，所以这些人其实被我们称为投票部队。也就是说，只要有一个案子是政治决定了，比如说桃园航空城是政治决定了，然后你就会看到这些委员会可以快速的通过，而且进一步透过很多的制度设计，排除谁参与呢？排除民众参与，然后呢，甚至会排除谁参与？排除这个委员会里头的专家委员的参与。好，是，所以我们看到了这个问题，其实在内政部的所有委员会里头不断的发生，所以其实官方代表，当然内政部的说法就是说，这个很多的案子，我们在讨论的过程必须要有很多官方代表政策的考量，对对对。可是事实上，政策考量你就必须要在政策考量的阶段就纳入所有各个部会、各个单位一起进行协商跟讨论，而不是在委员会。委员会是专业的审查，而不是部会的协商。了解。那我不晓得明知你怎么看哦，这个征收案要办听证会，这个是不是一个程序正义上是非常重要的事情？
对，在听证会的部分，因为现行的土地征收条例虽然在101年1月4日修正，但是呢，它里面有规定听证会，但是却限缩的非常的窄，它就是只有在特定农业区，它如果要是有行政院核准的重大建设要征收的时候，它才要办听证会。那我们会认为说，这样子的规定其实是等于没有规定，是跟原来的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因为我们就是看到了，如果你不管是举办公听会或是说明会，那都是一个上对下的这样的一个模式。去跟你讲说，反正我们就是要照这样的方式去进行。那人民的声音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等于是没有被听见的。那听证会它的模式就等于是像法院一样，让两边可以充分的辩论。嗯，那所以才只有这样的一个程序上面，我们会认为说，只有透过这样的方式，人民的声音才有办法去显现在这个程序里面，并且把它记载在会议记录当中。所以我想听证会这个部分是我们这一次修法的时候最主要而且也一定要求一定要做到的部分。好，接下来我要问这一点，特定农业区不得征收，因为你们是农政，你们对这一点是非常在意的吧？对，为什么？因为呢，如果要达到台湾粮食自给率的目标，是要50万公顷的农地，但是我们现在有没有？其实是没有，已经都没有，还要再被征收就不得了了。所以，然后再加上，其实特定农业区里头，很多都是农委会已经去衡量过比较优良的农业区，所以如果你真的是要做房地产的开发，应该是从旧的市区的调整或者是特定工业区的调整，而不需要到农业区去这样。所以这个也是变成你们非常重要的诉求。那现在这个草案修法的重点你们已经出来了吗？我们已经有草案，而且送到这个立法院，只是很可惜就是现在都是预算审查，所以能不能够进这个案子的审查现在有点难以期待，所以这个会期可能难以期待。我们会努力啦，但是就算难以期待，我们会持续一直推动到下个会期啊，对不对？其实我们看到的这样的整个案件可以给我们很多的启示哦。我们要先休息一会儿，待会儿继续讨论。